菜趁热放冰箱，细菌能少32倍。不行啊，你这样冰箱会坏掉趁热放冰箱，冰箱会坏掉吗？今天再来实测会不会很耗电。老一辈传统做法都说菜要凉才能冰，不然冰箱会坏掉。我家的祖传理论是说冷加热等于坏掉，热菜加冷冰箱也等于坏掉。年轻人觉得只不过是比较耗电而已，怎么可能坏掉？我不信，你拿温度计进去测。来，现在冰箱是6度，关门3秒，倒数3、2、1，你看现在也还是6度。真的没差所以老人都用想象做事情哦。3秒前再转，实测半小时。现在冰箱是6度，菜是63度，把菜放进冰箱。半小时了，冰箱有没有在偷懒？现在菜是27度，冰箱是8度，冰箱温度才上升2度，可以忽略不计。可是你这样开关关焦桃会松掉夏天细菌吃坏肚子，得不偿失。放室温下，每20分钟成长1倍，1小时细菌狂飙8倍。你们是放凉冰还是热冰？你们都是哪一派？留言告诉我。刚刚发生地震，冰箱里只有牛奶倒了，为什么？不知道。因为乳糖不耐症。